我要用个流行，但是要有一点深情，心碎的情歌最容易符合大众的口味。那个架构跟你想要表达的东西要很完整，这样大家才会去买单。My are you sorry, baby？ 想跟你说的太急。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当你们在写完这些旋律的时候，你可以去尝试给它多一些的变化。他刚讲了一个点，他说我们那个年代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MTI 老师的教学团队。噪音少年是一个呈现音乐制作学习过程的网络节目，我们替五位学员安排了不同的单元，每一集呢我们会配合一个明星导师跟学员共同完成一个作品。在我旁边的是阿潘老师跟杜嫂老师。有这一集里面找来零九，然后跟学员一起完成一首歌，教学员如何从里面去找到一个写歌的诀窍，然后快速的进入写歌，然后又可以写出好歌的模式。Let's take a look at the second clip. I like it. Yeah? 我喜欢。Hello, guys. Hey! 小麦。你们在干嘛？ Are you? 我们在帮你写一首很矫情的歌。想说，因为你平常太酷了，好像太时髦了，所以你要让人家看到你另外一面。一开始就觉得说，我要用个流行，但是要有一点深情、心碎的情歌，最容易符合大众的口味。然后我想说，我要写给男生，所以我就觉得深情的帅哥，然后很反差，因为他平常酷酷的。我们人都有情绪嘛，那何不借此可以宣泄一下，让知道他还有这一面，搞不好会让人家有加分的效果。这样，好，我是今天的导师陈林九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 ？Dylan，Nice to meet you，Nice to meet you。嗨，我叫白哈迪。白哈迪，你好，是 Mike。好，我今天的任务呢，就是来听一下你们做的 demo， 然后看能不能给你们一些意见跟调整这样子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这个歌真的是 Claire 的 idea， you know， 我只是帮他写他想要的 feeling， right？ 所以这个歌很 emotional。这首歌是你们一起写的吗？我一起写，那歌词是我写的，因为他编曲比较强，然后中文不太好，中文不太好的。OK， 就是我写到这样。所以这首歌是用什么样的角度去写的？对啊，我就幻想一个情境，因为我想说要以情歌为主轴，所以我就想要有点 emo rock，然后但是要有流行，就是符合大众的口味，就是在幻想说一个男生喜欢上一个女生，对，然后在他心目中就是女神般的存在。OK， 那他就是常常想着她，然后甚至想要靠近她、接近她，但是距离太遥远了，因为在现实生活中他们不可能会有交集。OK， 所以这是一个心碎 boy 的故事。哦，心碎 boy， 那所以是谁要唱？是你要唱对不对？对啊，今天是你要唱吗？是我要唱。但我看这歌词，我觉得比较在写一个变态的感觉。我觉得可能编曲什么，因为 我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自己编曲了，对，我后来都是主要是写词曲为主这样，然后跟一些制作。一点小建议好，就是我们在写歌词的时候，你可能需要有一个主题性，例如说你说这是一个心碎 boy 的故事，那个故事的架构你可能要想清楚，例如说我暗恋他，但我跟他是朋友。就算你想要写一个想象，你的方向还是要出来的，那个架构跟你想要表达东西要很完整，这样大家才会去买单。第一次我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是我原本想象的 demo 是不太一样的，但我听到以后
也没有说也觉得很震撼是什么，因为我其实私底下我也听很 peace 的东西，然后有时候也很 emo， 就是可能听起来很忧郁，很喜欢听那种歌做事啊、开车什么的。想你的眼，吻我的脸，一见到你就不必再心醉。想和你说声，我们回家吧。李宗盛吗？我的建议是，当你们在写完这些旋律的时候，你可以去尝试给它多一些的变化。例如说，可能这样子的 beat 的东西，我 try 一下好了，就是你放我试看看。My eyes are slowly, baby， 想跟你说的太近，我的爱没有办法跟你说。Baby， 大概这样。对，就是我在同一个 beat 示范呢，就是旋律性的老舍的那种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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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种东西，然后还有比较 melody 的，就是那种 R&B 一点、比较洗脑一点的东西的旋律，是重复性的东西，然后加一些变化。通常我自己在创作的时候，我会把它们录起来，我可能会同一个 beat 放着，然后就一直 loop， 一直 loop， 然后唱了三四个 take 这样子，然后我会从这三四个 take 里面去找说哪几个是可以用的，然后我再把它们组合在一起，这是我的创作方法的。你这个架构我觉得是还不错，就是那你只要把它改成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 about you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 因为我平常都是在接触电子乐嘛，然后我也从没想过，我们今天可以现场玩出一首抒情歌，就是原本是由 Claire 跟 Yolan 做的 demo 嘛，然后就大家就一直这样加起来。我之前可能在做电子乐的时候都会用电脑直接来按音阶或什么的，但今天我们就是大家随处哼一哼，然后就慢慢这样子录起来。我觉得这个体验就是真的是给我上了一课。我对老师第一个印象就是我觉得他音乐的感觉很好，有很多东西需要练习，可是你就可以看到他唱的 melodies 还有 rhythm， 就是他的感觉非常好。我们那个年代做乐的时候，大家几乎都是一个人干到底，就是一个人把所有词曲编曲什么什么全部这样子做完。然后到了四五年前开始吧，慢慢的有一些人就是可能有的人是写词的，然后有一个人是作曲，然后有的人负责编曲，有的人负责录音，各自有不同的领域，然后他们凑在一起，就像刚刚一样，我们四个人在讨论，这个歌词啊，你丢一点，你丢一点，然后我们把它整理起来看看，这样一起创作的状况下，可以让你跳出到你一个人创作的时候，那个能力值的帮助是非常多的。他刚讲一个点，他说我们那个年代，我们那个年代，怎么可以说这个年代？我们也是年轻人。对对对，其实我个人的话，我自己的作品，我也是从词曲、编曲、混音。到就也是一个人全部都做完，可是如果在团体里面创作，确实就是我们可以跳脱出我们所习惯的 SOP， 就是我们都会有自己的一个模式。在流行音乐圈里面，的确就像林九刚刚讲的，其实我们以前就会有，可是像台湾类似这样的观念，其实以前没有那么的纯熟，它是薄弱的，因为会牵扯到很多，比如说版权的分配的问题。然后像后面现在新的这个四五年里面，这制度有比较完整，所以大家会开始选择这样做。可是他讲说合作的部分可以分开丢丢丢，其实我觉得电子音乐里面好像会促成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，是比如说要找人家，你要不要 remix 这首歌？就是我已经有自己一首原本的电子音乐作品，可是你有你的味道，要不要 remix 看看？
靠近你一点。你总说我太玻璃心，太容易害怕失去。Oh my God, I can't do that, I cannot live without you。没办法，现在只想一个人静静。Yeah, yeah, yeah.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在我的身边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 看见你牵着她的手，还相信你的爱，还相信你的才，关于你的爱从今不再提起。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, I don't know about you。 Yeah, yeah, yeah。看到这一集的时候，开始发现学员已经长得不太一样了耶。怎么了？就是直的还是歪？长得不太一样。就是我觉得他们开始有自己的那个独特特色，要慢慢慢慢发挥出来了。而且我刚刚看到佩君的那个表演，包含他的眼神，还有他的语气。虽然佩君不是唱歌很唯美的那种型，他的声音可能还要再调，可是他已经开始有自己的一个独特性展现出来了。然后也包括小麦刚刚在经过陈廷九老师的指导之后，我觉得他也开始运用自己声音的感觉。佩君他是其实形态啊，任何我觉得他定位已经很清楚了。只是的确 vocal 后面可能就是需要调整，他可以训练，应该接下来会是有方向。我也不知道，因为他的声线，我觉得不一定欸，他声线的那个关系应该有某一块是他可以去走，他走的比较没有办法那么偏。小麦的声音比较适合，他感觉比较广，说不定他还可以唱比较浪漫情歌。对，这是倒是真的。请问一下老师，就是刚刚有提到说在创作的时候，你会比如说用一个 loop， 然后一直 run 哼嘛？对对对。那你觉得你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比较灵感？我自己归类了，我归类有两种，一种是真的就是真的灵感，你走在路上，然后或是我骑摩托车突然想到这样子，我觉得它是可遇不可求，就是真的就是突然之间来的那一种。另外一种灵感，我觉得是磨出来的，放了 loop， 然后一直唱一唱，我觉得那个就是有点像是把它。你那牛你衣服，然后把那个灵感炸出来的那种感觉，对，我觉得是分成这两种，这样你一直在摸索，然后再让自己变得更强，那时候是最好玩的，会一直有乐趣。然后这时候的你们所做的创作或编曲是最没有被限制住的，所以你一开始跟现在写歌会不同的，一定会不一样，就是回去看我大概十年前写的歌。我就说哇，我怎么会写出这种歌词，或是唱出这种旋律？这样就是这是跟现在的我是完全不一样。那我所以就你们要好好珍惜这个玩音乐很快乐的感觉。我自己的观察啦，我觉得现在的音乐产业它是一个快速化，对，然后还有分众的时代。那到现在有了 YouTube 的出现，然后很多的平台 ，Three Voice、Indie Voice， 你可以把你的音乐丢到上面去测试。那其实我自己也在这么做。音乐是主观的，就是你没有办法让大家就说，好，例如说我们讲周杰伦，好，周杰伦的歌放上去，100万个人按赞，也有10000个人按倒赞，就是还是有人不喜欢他的音乐。所以这个东西是没有对错的，就是你只要把你做音乐的感觉，然后写在你的音乐里面，然后发表出去，其实这就是现在的音乐人可以做的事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ike， 这是我的音乐 ，Let's drop the beats。